有一个有钱的闺蜜有多爽？末日来临，花果蔬菜买，药品物资买，别墅战车买，等等，闺蜜觉醒了超大空间。嘿嘿，这可比漫画里的双开门大冰箱爽多了。我的富婆闺蜜觉醒了预知未来的能力，她看到了几个月后丧尸病毒爆发，城市沦为一片废墟。小芝，我们得把你爸妈也接来别墅。子瑜面色凝重，我手里的瓜子落了一地，坐上了闺蜜的豪车。出乎意料的，我爸妈对这种荒诞的事情接受的还挺快。我们这样搬过去会不会不太好？我爸叶大壮果然有些顾虑。爸，这是我和子瑜商量出的最好的措施。我又将理由逐条说给爸妈。行，子瑜，谢谢你的收留。你和我家小芝是好朋友，阿姨和叔叔也拿你是自家孩子。阿姨没有别的本事，就是做饭好吃，做饭就交给阿姨。我妈严萍萍叹了口气，答应了下来。